小胖子。我们现在9曲18弯，我旁边是一个宇宙无敌超级大帅哥，然后他现在在生气，也不知道他在生什么气。别以为你是城以上的人，你就可以生气啊！太冷了，呼呼呼呼呼！你不会今天全程都要背对着镜头吧？啊，那先拍会儿雪山吧。你看那边有个好多雪山，噔噔噔噔，还有一个雪女，雪女在哪里？哇，原来就是你。上的草冒嫩芽。对。这边有个观光车，因为在修路，所以我们走路上来要走2公里，真漂亮这里。哇哦！但景有多美，人就有多狼狈。还有到。那你估计3天没洗头了。然而这个时候还是有人依然威武帅气。哇，牧羊人应该都超有钱的。好小羊啊，小羊都跟雪地融在了一起。你就好胆小，去摸一下不会怕。哎，当下也不让你说了，不然你转头看我一下好吗？我来了，亲一下。我们发现牧羊人的另外一匹马，车小马，车，怎么突然来这么多马？溜了，立马下山吃饭压压惊。你在干嘛？我在看帅哥。黑板是要吃什么就把东西写在上面吗？这是勇气了，打鸡蛋在上面被烤熟。你赶紧吃啊，软乎乎的。吃完饭继续前进，目的地那拉提，冲啊！大家在车上都有点紧张，只有弟弟睡得跟只小猪猪一样。很不幸，中途遇到重大变故，我们最终没去成那拉提。经过了14小时的夜车之后，我们来到了大西洋的最后一滴眼泪——赛里木湖。至于我们为什么没去成那拉提，这14小时的夜车中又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往后看你就知道啦。你这是要堆雪人吗？站住，不要跑，你给我站住。哎，你先不要动了，我这有个景色很好看，先不要动，我拍2张。你要有心的话，给我准备一点水。哎，我再拍2张吧。这，别动。不要靠那么近，你有口臭。才有口臭，要是我有的话，你肯定也有。你这从哪里拿出来的？我怎么没看到？这个有啥用啊？你这样往嘴巴里面喷，哇！你作弊！你这样偷偷在用什么东西？这个很普遍啊，很多人都在用。这个破小色的瓶身，你总该见过吧？所以是往嘴巴里喷香水。谁会往嘴巴里喷香水啦？那是口干。那喷完嘴巴会很香吗？给我也喷一下呗。别的是了，到底好闻吗？然后嘛，有淡淡的白桃的香味，给我一下。哇，真的有白桃的味道哎！喷这么甜的东西不会发胖吗？不会啊，这个东西是植物萃取，完全不用担心发胖。好像真的还蛮适合你的，你也用用看吧。Nice。这款没有绿的蜂蜜口红，它还添加了让你的蜂蜜，完全不会拉肚子。哇，这么好的东西，那你下次也要跟我分享，不要总是自己偷偷用。你们先用一下。啊，我也要变香香，直接帮我喷不就好了吗？行，我自己喷。不行了，太冷了，回车上吧。这个人又在吃香肠，我吃了一路了，我头发都已经打结。你的形象全毁了。哇，太冷了，感觉你的鼻涕都要流下来了。好吃吗，香肠？我不跟你抢，傻子。小气鬼。要不我们现在再下去拍几张？你现在的头发真的是绝了，没法喷，就感觉比鸡毛掸子还夸张。
太心酸了，太心酸了。你这时候要不要唱一首什么歌？不拍了，不拍了，耳朵要冻没了。哇，你看有鸟，我也不知道什么鸟。雪山好漂亮，好壮观。不管往哪走，都是在欣赏风景。我爱新疆。现在就来揭晓一下我们没去成那拉提的原因。我们遇到12级的暴风，风真的超级大，上厕所都感觉整个要飞出去。所有的车都停在了路边，然后周围飞快的积雪，走路真的都走不动。那拉提这次真的去不了了。我们就这样轮流着开车，副驾驶座也是轮流着坐，因为能见度有些地方真的特别低，开了10几个小时，从白天开到黑夜，又开到日出，到凌晨大概6点多的时候，我们终于找到了服务区，然后在服务区终于可以好好的上一个厕所，真的忍很久啦。头发上面头皮屑，头皮屑。整个头背好丑啊！头背，头发塌成这样子，养了一晚上的鹿，没办法，脸会丑吗？现在下雨，然后刚刚一整天的夜车，感觉非常的巧致。然后这一下肚子痛，拉在了脖子上，还没结束，还没结束，还有个彩蛋呢，先点个赞，彩蛋立刻就来了。上期出现在视频里的小姐姐，你们说很喜欢，所以这就来啦。